下大雨了，弟弟啊！哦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敏。今天这边下大雨了，我们站在里面，这个雨都喷到这里面进来了，刚好是这个风大往这个方向，然后地下都湿了。我们里面，弟弟在看下大雨，弟弟，你在跟人家 hello， 出去压了，刚刚压了，出去啊！第一次看到这么大的雨，哦，还打雷了。这都是水，先擦一下。等一下弟弟太滑了，摔了。你那拖鞋呢？去穿拖鞋。越来越大了。穿上鞋子，这样不会滑。媽媽個整好嗎？媽媽個整愛好嗎？啊哈。这个草莓好丑啊！现在这叶子很粗糙的，先把它剪掉。看这个叶子。对，把这些坏的全部剪掉。我看到它里面有新叶子长出来了。现在应该不会长草莓，但是先修剪一下。会呀。我也不会剪。找一些吗？你会不会剪呢？我会。会你剪。怎么剪？剪到这个底部下来。对呀。这个不能剪，剪掉这一边的。对吗？啊。对呀。好了，哎。这个是你心心念念的草莓，我花了上百块了，吃不到一颗，不如拿去买草莓吃了。下次再也不买了。嗯啊。剪了，剪啊。好多叶子。嗯。多了，把它剪掉。这个迫不及待想要下来了，这个凳子做成这样，下不来。他生气了。冇落最後，女妹其實姐姐㗎。哦。拖好吧。等一下把这个草也修剪掉就可以了。我来帮你剪这个。太阳太大了，这一颗都晒死了。好，剪掉吧，然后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先去。啊，你那个手不要伸出去。会不会晚呢？我点个这个。好。那个灯对吧？你坐好，坐下来。弟弟呢？他跑去前面拿东西了。现在就把跟。哦，这个弟弟这个声音太大了。刚好不下雨，然后带出来看医生。弟弟每次被姐姐感染，就是严重的话都会引起这个支气管炎，所以都要做雾哈。再来拿一点药，然后给医生听一下这个会不会喘得很厉害，因为他一咳，然后如果一运动太大用力，咳嗽也不是说咳得很厉害的那一种，就是一咳起来咳几声他就会喘的那一种，所以还得做雾化。做雾化就好一点，因为它里面有很多糖。这个弟弟看不到。本来都没什么事的，姐姐一感冒就会这样了。还是看不到。这个精神很好的，就是一睡觉可能一躺平，那个糖就会堵在胸口这个位置，然后就会咳嗽。白天就是吃饭啊、运动量啊各方面都好，就是晚上睡觉一咳就会喘得厉害。还要爬上去，要站在这个窗这里，站不稳了，一上去又倒下来，站不上去还生气了。躺平。不要把弟弟的药甩出来。看到这个什么？哇，这个螺好大，爬到这个墙壁上来这么高，还要去拿。去摸它可以吗？不要摸，一摸它就缩进去了。不用摸了，走进去。